即将开始，是成是败就靠这一次喽。上场后，金枝原本欠缺的个性居然完全的展现出来，只可惜眉宇之间还是欠缺了一份自信，使得肢体有点僵硬哦。而被认为男孩子气的雨柔，运用本身修长的线条，的确展现了如名模一般的气势，不过不知为何而拿的枕头，下次还是别拿的比较好哦。最后一位齐慧则是自信满满，果然不愧是在演艺圈努力已经很久的老经验，镜头前的专业与自然一览无遗哦。而看完了三人作品，残酷的决选时刻也将到来，到底最后的最后谁会是冠军，这就请小叶公布吧。好的，陈明发誓经过一连串的严酷筛选之后，最后一个阶段剩下三位硕果仅存参赛者。小叶，你一定要这个摸着自己良心，因为他们已经把他们的行李都拿好，只要你说淘汰那个人，只要拿着他的行李直奔到楼下淘汰的是。超喜欢宝宝飞好了，有那么赶时间啊？节目应该还有这么赶吗？有有，还好。那静姿要不要先讲一下你这个落选的概念？其实我说真的，可以到最后已经觉得很开心。我也是。你有开心吗？我压抑，我压抑。对，但就是今天整个场出下来，觉得有跟大家好像成为朋友的感觉，我很开心，真的很开心。然后也知道自己该加强的部分，但是有学到很多。可惜静姿的落选，如果硬要找一个答案，那应该就是自信心不够。加油，至少今天的表现的确让自己跟几位老师都刮目相看喽，加油吧。接下来就是我们的齐慧以及雨柔，想必这两位当中一定是有一位冠军。对，好的，那我们请我们的小叶老师来帮我们讲出我们今天的 winner is。其实就今天所有拍的照片里面，我觉得他是非常好。你不太需要思考，马上可以看到他的照片是非常明确的，比较有性感的成分。冠军的是，冠军就是拿着枕头的旁边那一位。好，恭喜我们齐慧！哎呦！陈明发誓，恭喜齐慧获得冠军。而今天参赛的十位女生，虽然有的失常，有的表现不够完美，但其实这次和大咖试镜的过程才是最重要的收获。想要成为未来的